斗罗大陆的前期的剧情将5年后的变化以及武魂殿的行动交代清楚了。而这一集开始便再次得以主角唐三为主要人物，开始真正的剧情发展了。在这一季132集中，唐三前往星斗大森林寻找小舞，不料在途中遭遇到了武魂殿，不过好在唐三已经完全的改变了面貌，让武魂殿的众人无法认出。而后，他通过与胡丽娜之间一些感情，潜伏在了武魂殿的营地中。而此时还不知道唐莹就是唐三的胡列娜，还对他抱有着许多的期待。而玄机也给我们展现了他在唐三眼前的许多小细节，看起来实在太有爱了。唐三在星斗大森林遭遇武魂殿。唐三在史莱克5怪聚首后，拥有60级的他，很快的来到了星斗大森林进行魂环的获取。当然，更重要的原因是到星斗大森林中来寻找到小舞。但是在这途中，他遭遇到了武魂殿的众人，经过了一段时间的思考后，他明白，这些人也同他一样，是来星斗大森林寻找小舞的。唐三潜伏武魂殿，于是为了能够进入到武魂殿，掌握武魂殿众人的走向，唐三准备潜入武魂殿之中，进行一定的诱导，以及在他们发现小舞之后，能够将其保护。而在这途中，他与胡列娜再次的相遇了。玄机给胡列娜的小细节太有爱。在与胡列娜相遇之后，胡列娜再也无法隐藏心中对唐三的爱意了。在与唐三相遇之后，不仅一直都在帮唐三说话，而且其中的许多小细节更是十分有爱。比如玄机在胡列娜与鬼斗罗的对话中，鬼斗罗叫胡列娜让唐三加入武魂殿时，纠结的小动作，十足的一个恋爱中的小女生模样。又比如，在见到唐三之后，背过头去红着脸娇羞的模样，以及在唐三受到重伤后，对他显露的满脸的担忧。每一个小细节都是小说中想要表达的胡列娜对唐三的情愫，同时动画还将他的这种感情，通过这些小细节更加的凸显了。总而言之，在看到这一集的预告后，小编对玄机是非常佩服的。在改编斗罗的过程中，不仅将斗罗原著中所体现的剧情很好的进行了还原，而且对单个人物的细节上面也是非常注重。同时他经过对这些细节的体现，让人物更有了原作小说都没有完全体现的感情。不知道小伙伴们在看到胡列娜的小细节后有什么想法呢？欢迎在评论下方留言哦。斗罗唐昊断臂之后还敢锤武魂殿吗？比比东笑而不语。熟悉斗罗大陆的粉丝都知道，唐昊可以说是魂世界的一个传奇，号称昊天宗100年难得一见的天才。就唐昊的实力来说，唐昊确实很霸气。当初来武魂殿救唐三的时候，那一锤的威力确实很惊人。我们不讨论他和比比东到底谁更厉害，但是就气势上来说，当时的唐昊确实展现出惊人的气势。无论从哪个角度看都超级霸气。不过唐昊为了把唐三送回宗门，他自己拔下了身上的2块魂骨，也就是说唐昊自断手臂和小腿，表面看起来已经变成了一个废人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唐昊断臂之后还敢锤武魂殿吗？这个问题要是问比比东，估计比比东会笑而不语。首先我们要知道，唐昊断臂之前的等级是95级，虽说是95级封号斗罗，
不过唐昊却拥有10W 年魂环。在斗罗早期剧情故事中，拥有10W 年魂环的人就只有唐昊和比比东，由此可见，当时的唐昊确实很强，甚至可以说强得离谱。不过断臂之后的唐昊会发生很大的改变，他的魂力瞬间衰减，如今的他级别也就是魂圣而已。那么魂圣是什么概念呢？柳二龙就是魂圣，当初和奥斯卡一起战斗的浩特也是魂圣。说的直接一点，魂圣也就那样，现在的唐三一个人可以打多个魂圣。当然，这些都是普通的魂圣，现在的唐三毕竟有很多加成，无论是领域还是魂骨，唐三都是很厉害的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魂圣真心不咋的。虽说唐昊断臂了，但是唐阿豪的杀气始终还在，因此可以利用自己的杀气以及魂力凝结出一条杀气臂。也就是说，现在的唐昊行动还是没什么问题，只是确实没有以前厉害了。现在的他始终等级太低了，区区魂圣在这片大陆上确实显得一般。回到刚才的问题，那么唐昊还敢锤武魂殿吗？其实就情况来看，真不敢。我们看到的武魂殿不过是几个厉害的魂师，比如比比东、菊斗罗、鬼斗罗以及下面的封号斗罗长老等。实际上，武魂殿的实力远远比我们想象中要强大。按照小说的描述，武魂殿派出25个人去猎杀小舞，除了黄金一代的3人以及菊斗罗和鬼斗罗，其余的20人全部都是魂圣，也就是说武魂殿的整体实力都很强，不是比比东一个人厉害。这也是唐昊不出去的原因，看起来唐昊是为了守护阿银。要知道武魂殿的魂圣和魂斗罗数量绝对是最多的，要是唐昊真的去锤武魂殿，这次估计跑不掉了。其实唐昊现在的实力也很强，按照他自己的说法，魂斗罗什么的还是不会怕，这实力确实逆天。要说再锤武魂殿，比比东就真的只有笑而不语了。